吃呢。这小狗挺厉害。这纯属是自繁自养的。看看这牛。啊，这样一天一个，准称的是吧？这个给小牛犊整的槽子啊？不是，那是那家喂猪的。嗯。搁家都完蛋了，喂猪。这一帮小瓢子。完蛋了。这家的吃的都挺好，都挺欢的，反正。小耳朵都滋润了。这个大花脸的，这长得像马似的，马面，牛头马面。带个白刘海儿，你这个。你看这个东北冷不冷？他大冰瘤子，还给这那，还给那挂着，冻死点儿。完这树，将这个树挂都给压折老些了。这整个大草呱呱就这么照啊？这就3.1卖的，3.1呗，这就。这俩玩意儿，最晚发现。啥地方买的？哪个呀？这俩玩意儿。卖你啥一刀？啥你买啥的？你啥的？你卖你啥一刀？你碰哪啥一刀？哪啥个？这俩。这带甲这个吧？啥一刀啥？这俩兔头啊？这俩。这俩你这个你要行的话，我给你整。这话说的，我这牛是，我也不打算卖，我要打你，你看那都干啥了？你看，都这样，你等着好了吗？一会儿看看你这大鹅够个不够个，买两个，还有卖的没了？我要听你真的记得吗？在这里，但这个是冬天就这么过冬啊，四楼布一扣。真疙瘩，冬天嘎巴嘎巴的冷，冷的哈气就成霜，冷的那滴水成了冰，白毛放自古像好歌，大雪天子压弯了手，江南的汉子冬天来
这里雪地里冻得直跺脚直跺脚，那就这么